比赛哨声一开始，只见各校学生努力用手机操控自己做的机械兽，希望能够将台面上放的大球、小球全都扫进来得分。宜鼎国际教育基金会在汐止宜兰推动科探女娲电子 Maker 社团计划，让学生从入门学习载具，学习到工具使用、设计图认识、零件组装到蓝牙连接等等，并且以竞赛的方式让学生们展现成果。今天刚好有这个机会在系瑞办第二届的 PowerTech 的一个竞赛，那我们透过这个竞赛的过程中，透过师培比赛小朋友的学习。我们在这过程中，希望能够小孩子可以快乐学习，学习快乐。准备工作是他们要把车子做好，然后他们要练习怎么样手脑并用的让球能够进入袋。那这样的一个学习过程，不只是带给孩子一个思考的学习，重要的是他在这个学习过程里头，也可以有更多的自信跟成长。在汐止国中登场的成果展，包括汐止国中、瑞芳国中、万里国中，还有樟树实中共4所学校的学生同场竞技。孩子们制作3分高手及倾倒达人等等，从有趣好玩的探索过程中，培养未来科技竞争力与创造力。我们改了就是电线，然后有时候它会短路，所以我们还压过，然后也想过要焊接过，可是后来就是直接就是用压的就好，然后有跟老师讨论一些关于配重的问题，还有轮子就是会卡到前面的，该要怎么处理，然后让我们就是收获很多。电池一定要新的，要让马达稍微有力，然后这个的叶子很重要，它是重点。如果它太密集的话，大球其实会卡住，因为很多根大球会卡住，所以我们就让它变成让它变得稀疏一点。就是中间间隔大一点，然后大球才可以扫得进来。上面这个要专门把它挡住的，才不会让球弹出去。将科技专业技术与实务手作劳动紧密结合，培养学生创造思考、问题解决、逻辑与运算思维等等。如何让球快速的扫进来？透过制作机械兽，动脑也与科技结合。杰成慧琳汐止采访报道。